这个招来现在就对着我家小孩一直在那看着。哎，他把口罩拿到对着小孩壳。我哪个回不出来一个呢？这种什么就把你干起来，我怎么干的？哪个人出来的？上哪来的？身份证有没有？交了多少钱？他挨家挨户的跑着在要钱。啊，他是挨家挨户的从网上指这个招来现在就对着我家小孩一直在那看着。哎，他把口罩拿到对着小孩壳。我哪个回不出来一个呢？